Hello， 今天我们分享一个过门音效，它非常的重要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。音色的名字就叫 Rise and Hate， 然后我们先听第一个效果。场面宏大，过渡的感觉。然后我们看第二个效果。这个是滚叉的一个过渡，然后我们看第三个效果，这个呢又是不一样的感觉。我们把它带到歌曲里面来去看一下它的效果怎么样。你看，顺利切换了一个场景。咱们通过这个音效使用呢，可以让你的歌曲段落过渡变得更加的自然，更加有细节。关注一下楚老师，每天都有新鲜的干货知识。